下课陪我去打卡。好啊，之后再去 KTV。不错哦。我上次看到在暗巷跟一个女生牵手，没有人看到。你们安静点好不好？我还要读书，我可不像你们一样浪费时间。你现在是怎样啊？你读的地理有什么用？嚣张什么啊？问什么啊？聊什么？登山望烽火，黄昏饮马傍交河。行人雕斗风沙岸，公主琵琶幽怨多。江湖脉，黄外，红笺竹桃入暗香。
荡江水，却承载不了思乡的一滴眼泪。折了枪，便换了刀，森光一面中闻得血味。若是娘亲，早为我敷上了疮药。而此刻夜太黑，劫寨的部族方才离矣，一路赶杀而来的伏兵仍踪横。夜已晚，你无尘过雨雪，纷纷连打落屋檐，爱你夜夜飞舞，而泪也双双落文刀，玉门又背着银枪，心里住情句念念，山谷埋荒外江南，到我老家一趟。我的娘亲应当为我备妥了冬衣。三娘，传说明日听父明日
百骨人样，万事成蹉跎，总是动作慢之又慢，万事成蹉跎，唯恐到了日光难之境，谁都没有时间留下。秋来到江池，朝看水东流，暮看日西坠，百年明日能几何？世人若被明日累，春去秋来到江池，朝看水东流。明日，万事成蹉跎。